从很远的地方回来了，说我带了你最喜欢什么碗，什么东西？风啊，为什么你不说话？风啊！大哥哥。雷蒙啊！我求你醒来吧，雷蒙啊！雷蒙啊！我求你醒来吧，雷蒙啊！为什么你不说雷蒙啊，醒来吧雷蒙啊，我叫你醒来吧雷蒙啊，你发烧过夜。